野生的它爬的不是这样爬的，野生爬的用爪子扒地，它这用腿扒的。Nice。你说这小鱼应该可知道怎么杀？我教你一下啊。先拿筷子让它咬着。哎，用不着，你看，你先给它给翻过来，它头自己都伸出来了。你个手镯，别带马步。啊？我马步，你个上船了。那管吗？你看，你不是你得给它还得它累了，你看。脖子伸出来，一打坐住，是吧？筷子往里一插，用不着那个筷子。整弄过之后，看，搁这给它给嘎断，气管嘎断就行了。给它放搁这水池里边，让它自然吸生，知道吧？大家好，我是唐广灿，今天呢，咱们做一个红烧甲鱼的家常做法。这水温差不多啊，80多度水温，给这个甲鱼放进咱们烫皮啊，每一面都烫到，大概20秒左右啊，不要烫时间长。好，坐那儿，来看，这上面一层皮，给搓掉，看。甲鱼黄哈，是没给它搓到，头啊也给它搓一下子，你看这个一层黄色皮全部给烫掉，好，这个皮全部给它烫干净了，看，本来是黄色的变成绿色了。甲鱼这个油啊，一定要全部清理干净，它除了腥味，别的是一点营养都没有。鼻尖儿剁掉，块稍微大一点，把尾巴剁掉哈。行，这甲鱼壳比较硬，看我一刀能不能把它剁碎哈。没碎。看看，什么叫刀工？这第二刀还是剁这位置是吧？OK， 再焯个水。剁好了甲鱼呢，冷水一下锅，然后点火焯水。水开以后，咱们给甲鱼肉捞出来。一定要用清水给它多洗，要洗干净，每块肉全部洗干干净净的。顺便呢，我们把这个黄色的甲鱼油再一次给它给清洗干净。上面的皮呀都要清洗一遍。干干净净的。配料呢，咱们准备一块煮的肥肉，切成块，葱姜蒜，一个八角，少许花椒和干辣椒，香菜和青椒，接下来呢，咱给锅里边火对着，热锅凉油，杏仁果，下五花肉，这个五花肉咱们炒透以后，下葱姜蒜，煎蛋煸炒，倒入甲鱼，干辣椒和花椒，最后放，先放的话容易糊。
再次变潮。调味儿咱们放点味精盐，也就是生抽，增加提味儿。来两粒老抽，增加颜色。再放点蚝油，有挂汁的效果。食用盐呢，就稍微放一点点就行了啊，家常做法。大火煸炒，炒出酱油的味道。最后顺锅边喷点醋，去腥增香。下水，这个水呢和甲鱼保持一平就行了。放一个青椒，放点香菜，去腥增香，增加清香味儿。然后盖上锅盖，烧12分钟。12分钟后，咱们打开锅盖。此时的汤汁已经快烧干了哈，看这，咱们把这个青椒和香菜煎出来，稍微的放一点鸡精提鲜，怕吃鸡精中毒的不要放哈。这个汤汁稠着，把这个鸡精。发开来就行了。放上香菜。这个家常版的红烧甲鱼就制作好了。你知道这个甲鱼哪一块肉最好的？你知道吗？是腿吗？不是腿，等一下哪一块哈？你看，吃甲鱼要吃这一块肉。这个去面，这个甲鱼最有营养的，一定要吃这个甲鱼要吃去面。家常烧法就是香。